姐妹们，你瞅瞅这是什么穿搭？这年轻人的对对花，俺娘都整上了。啊，同学，你都不懂的吧？爱美不分年龄。哦，我的乖的，你还说我，你这穿的不跟这大熊猫呀？我的，你赶快弄掉，我先干干，你出去，你要白说啥？你要。换好衣裳了，走，赶紧去哥哥，换个情侣款。啊，给你换个情侣款。好，吃啥？我要吃火锅。那走，赶紧买食材。你给去？不去吧？不去啊？去吧。那吃吃。这小鸡子最近是肥了呀，还是瘦了呀？肥了。这块咋样？可以啊，切一点牛肉啊，烫火锅。就要这一块吧？给多。多。那切掉的。花27块钱买的牛肉，现在去给它切成薄片儿。好吗？你没事，你上大药房买2包康王，你都说洗头的，7块钱1包。火锅跟好几同样都是缩皮。你说这种牛排啊，我看着都流口水。这是精品中的精品。对。俺闺女她不吃羊肉，刚好这前段时间弄的这个牛排到现在没吃嘞。咱啥时候管叫咱这侧板子换，你看看烂嘞。我这一趟卖花生就换。酱油的老抽买了。买了，你得给我报销啊！这黄油赔100-200块，整天100-200块啊！好，马上给你发。人家说这个牛肉顺着这个纹理切，然后肉的话它就不柴。你这啥叫纹理？不知道。看老公咋样？可以。你看那芝麻酱那把调的咋样？正常人一般真不会稀释这个东西。你看咱调了个好。豪姐的最爱。俺个泡碗那把。俺妈你真厉害。好姐妈，我给你换个烟熏妆。要，不要。惹得我长得不好看。烟熏妆。啊，给他安排。俺妈，你看这烟熏妆多正宗，好看吧？好看，你是专门的撩的小弟啊！发现当姐的都喜欢欺负小弟，俺儿，你要拎个牛袋子出去，你去要个饭拿的，毫无违和感啊！就是我想知道啊，就是我家小孩啊，一到冬天脸吧就红得很，他俩都是一样，这啥原因呀？洗脸机状况好了给洗掉了。这是咱的金汤锅底啊，然后这个是不辣的，那牛排一会儿用火锅底料给它混一坨。对。吃的睡着了，宝宝。你下午还上城里吗？你6号去卖花生，我得做个睫毛。哦。没有睫毛不管，咱那有点灵魂。来上咱的金汤锅底，咱这个牛排啊炖了20分钟高压锅啊 ，OK 了，就下锅。哇，饿吗？好，再给期待。喝点汤。人家吃毛肚都蘸麻酱，你非要蘸辣酱。我喜欢吃辣弄得跟俺不一样。怎么样？看到这里馋了吧？这顿火锅在家做，我算了一下，大概食材就200来块钱，但是我感觉够7-8个人吃的。大口的炫主要是能吃肉吃到过瘾。对。好面哟。这个生菜大家都知道啊，但这个菜我一直不知道它叫啥，西洋参王呢。这还挺好吃的。果果，今天火锅可好吃啊？好吃。你看，多吃点菜啊，吃完一会儿洗头。你看，还没有吃1/3了啊，都吃饱了。然后再吃了上去换班吧。大娘，吃饭，饭前摇一摇。饭前摇一摇开来，跳一个开来。好，来。你看，现在年纪大了，跳舞都没有活力了，感觉。谁说没有活力？要给你不行，一个人我给你不行，跳。吃吧。饿呗。饿了没劲了呗。你都吃完了。你叫废话，我这叫跳舞，这叫饿了吧？饿了没劲了，蹦不起来了。哎呀！我们现在去一趟城里啊，然后我去剃个头，因为马上就要出去了。然后果果衣裳，腾腾给他买的，他想背袄。换个颜色的。啊，豪姐的背袄他穿不干净，
换个其他的款式，然后顺便再买一个音响啊。吃饭的家伙头回了，我得去看看去。这个很好用吗？俺们印象中这个唯一了。呵呵，这过年了，给他换红的。嗯，对吧？洗完了之后会更蓬松。嗯，你喜欢？你喜欢啥子买啥？这个他不想要这个颜色呢。这个颜色我感觉也挺好看的，或者是这样蓝色。对啊。不确定 QQ 要求。把那灯儿来剃个头，搁里边坐到谁装那个帐儿来。现在去接俺闺女，买一个这个小音响，你别看不大，比我家里那个大的还响了啊！这回可以当时的蹦，当时的晃了。好嘞，都来了，有口味了，要一个这个菜馍，一个韭菜的，这两个煎包。哦，这就是面筋饭。嗯，你的抖音拍的好的很，我好关注呢。你上得惯吗？啊。这是晚餐啊，这不是早餐。我尝尝哈。咱刚好该火车站这边，阿凤一会儿从杭州回来，然后带的东西多，搁这边接他的。嗯，还真不错口感。今天又给你弄2块钱的肉包子。我没吃饱呢，挺饿了。煎包不过瘾，又给个大包子啊！姊妹们，这期视频就拍到这里啊。然后我现在在这里等阿凤，然后剪辑视频，一会儿发出去，然后点点赞，明天接着更新。闺女，那糕挑到最后挑的啥颜色的？黄色。还是那个黄色的？老公吃的刚刚与我称的。哎，给那姑搬东西啊！这那姑又回来了啊！那姑是第一个回来过年的。